之前有谈过一段不太开心的感情，就是也是被男生渣了那时候。渣男哦。对。所以就是有 一点点不相信爱情，而且还不止一个。才发现笑着哭最痛。他就跟我道歉啊，他还跪下跟我道歉，然后我很心软原谅他一次，然后之后又发现又 again， 对，又约炮 again， 对。你刚才那段恋情好经典。男友数度约炮下跪认错道歉，冯文琳爱女与其微苦笑不相信爱情，我怎么这么好看，这么好看怎么办。新二代于其薇来啦，她的妈妈方文琳是当年火红的玉女明星，和邱海正、伊能静组飞鹰三叔出道。也许今日我们有些困苦，也许明天依然如故。妈妈方文琳情路坎坷，2006年和前夫余冠华离婚，2016年男方再娶小九岁圈外女友，去年年底方文琳更发一张她搭着女儿和前夫现任妻子间的合照，让她被网友狂赞是地表最强前妻。那女儿于其薇怎么看呀？她也没有什么恩怨啊，我妈就是，可能是为了小孩吧。我也一直觉得她还蛮伟大的，因为我那时候其实还小，所以对整个过程是不太清楚的，我只记得。我妈有一天就是跟我姐，然后就讲了一些很沉重的话，就是说什么爸爸妈妈要分开了啊。然后她讲完就抱着我们两个就开始哭，然后但其实我也不懂离婚到底是什么意思，但我就跟着哭，这样就是之后去到学校，还有一个同学就是用嘲笑的方式跟我说，然后那时候对我的打击还蛮大的吧，他就模仿我爸爸跟我妈道歉的样子。因为我那时候没有看电视，我完全不知道他在说什么，我是事后才反应过来说他在笑我的家人这样。爸妈的婚姻关系会影响到你的感情观吗？那时候你在一起多久？一年多，快两年。之前有谈过一段不太开心的感情，就是也是被男生渣了那时候。渣男哦。对。所以就是有 一点点不相信爱情。男生是怎样劈腿？对。然后被你发现。对，而且就是劈腿蛮久的，而且还不止一个。小三小四你认识吗？不认识，他都网络上找他，就是约炮那种。你有跟那男生对峙吗？有吧，应该算有。他就跟我道歉啊，他还跪下跟我道歉，然后我很心软原谅他一次，然后之后又发现又 again， 对，又约炮 again， 对。那现在身边有追求者吗？不知道，应该没有，一定有吧？什么意思？没有，现在就是也没有时间去认识其他人，因为工作比较忙。有可能是我被伤害过，然后就很难，就比较难再对一个人心动吧。我觉得。说好要一起旅行，是你如今。音太甜了，于其薇近期参加节目炸裂吧女孩，不过个性温顺乖巧，导致镜头较少，甚至曾经有过想退演艺圈的念头。我在接到这个通告的时候，我已经打算继续走演艺圈。一开始就有很大的挫折，因为透过这个节目，我也变得比较有自信一点了，然后也比较敢面对镜头，所以我就会想说，我会再努力个两年吧，打败以前的自己。这个新的一年马上就要开始了，祝三立新闻网的朋友们，祝各位三立新闻网的观众朋友们，祝三立新闻网的观众朋友们龙年天天开心，天天开心，天天秀个吉祥物，心想事成，幸福满满，新年快乐，祝大家新年快乐，龙年行大运，龙年行大运，身体壮如龙。